起他爱过那一片森林，但旅行终点只能是拥抱你。我生活走永远陪伴你的风景，因为有你我去翻山越岭。这一次我会再次奔向你，从热带雨林到冰川南极，每一次呼吸蒸发后越春风化雨，环游世界的寻觅。来帮我拍点照片，我要给我粉丝更新一下动态。我好。蹲蹲蹲蹲下来拍，蹲下来。哎，头扬起来。哎，不错不错。胳膊打开，手张开，不错。米仙女，给我看看，给我看。哎，你看看，喜欢吗？怎么样，拍的？我真是喜欢的要死。江珊珊，这是人类能拍出来的照片吗？你给我站住！不是你再看看吧。我的人是你解决的吧？你到底是谁？你不需要知道我是谁，因为我很快就会找到你。正好，我刚好想要会会你。太急了，游戏才刚刚开始。老板，我们不是来找叶小姐的吗？怎么来赶大集了？你懂什么呀？这里聚集着十里八乡的人，覆盖面积更广，找人效率更高。啊！来来来，来来来来来来，看一下，来大家看一下吧，来来来，重金寻人，重金寻人啊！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重金寻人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这不是秀芬吗？您看一下吧，来来，您看一下。我想问一下啊，他是借你钱了，还是他敲诈你了，还是你们有仇啊？这是我未婚妻，只要能找到他，花再多钱我都愿意。未婚妻，这死丫头还攀上高枝了。你认识她？要是真能成为亲家，咱们是一家人。姑爷，这，她是我闺女。高一点，哎呀，头仰一点。哎，慢点慢点。秀芬妈带的什么人呢？说是秀芬的未婚夫，保持一下，保持一下。左脸转一点，左脸。过来，你看看。好啊。这个人，该不会是秀芬的未婚夫？嗯。那咱宇哥不是要被偷家了？我找他去。你怎么又来了？这还让不让人喘息了？我现在马甲还不能掉。宇哥，宇哥，你看，这上面，秀芬儿，秀芬儿，秀芬儿，宝贝女儿，
怎么啦？怎么啦？这么多人啊！老板，这个是我闺女。你是夕颜？怎么这身打扮？夕颜是谁啊？我是秀芬。我是翠翠豪，你的未婚夫。走，跟我回家。嗯，谁认识你？我不认识你啊。长相确实很像，但气质差太远了吧？哎，对了，你方不方便跟我回城里？他已经说对你不感兴趣了，你别自讨没趣。你是他什么人？未婚夫。他俩啥时候定亲了？不知道啊。一女二嫁，这秀芬妈呀掉钱眼里了。哎呀，这个大少爷哪有我们明宇好看呀、啊？宇哥，我们为你打 call。两男争一女，玛丽苏超级现实系列。我希望你不要给我未婚妻造成困扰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哎，老板，再验验验验。老板，她真是我闺女，她别走啊，老板。哎，我说你是我未婚妻是想……我懂，你是为了保护我，我不会误会的，你放心吧。我来吧。没事，我可以。你呢？你带几个？两个。嗯，结婚了没？结婚了，一个结婚了，还有一个没。我们家小孩小着呢。二十多岁不小啊。哎，现在社会20来岁就是小孩。二十多岁再不结婚都没好的了，对吧？对，19。30岁结婚没？结婚了。结婚。孩子都9岁了。孩子都9岁了。除了长相相似以外，没有一丁点儿像夕颜。难道真是我认错了？那你呢？啊？那现在和小鹿怎么样了？你今天很反常，是怕他认出你吗？所以，你到底是他口中的叶夕颜，还是秀芬儿？第一，我不认识他；第二，他是我后妈带来的，谁知道是不是一个什么诈骗圈套？不信就算了。那个枪手，他会不会就是当年救我的那名保镖？秀芬，叶夕颜，你到底在隐瞒什么？